有一位热爱大自然的网友发现后院里有只肥胖的田鼠正在打洞，它不断把土挖出来堆在洞口。网友纳闷，给洞口堆这么多土，岂不是影响出入吗？其实田鼠的用意就是要把洞口升高，这样它挖掘的洞穴就有一个卧室和一高一低两个出口。当地表有风吹过时，较高入口处的风速更大，而气压更低，于是两个入口的气压差推动空气在洞穴里流动，给田鼠的房间通风降温，变成空调房。长期以来，人们用伯努利原理来解释田鼠洞穴会自动通风的原因。具体说法是，从伯努利方程得知地表运动的气流静压与动压之和是个定值，因此空气流速越大，动压越高，静压就越低。然后再给田鼠洞上方增加假想的边界，形成气流通道。由于通道中空气质量是连续的，那么截面收缩，空气的质量流量就会增大。因此，较高的洞口处风速较大，静压较低，两个洞口因气压差而形成洞内气流。对这个解释，虽然有很多人赞同，但田鼠表示质疑，因为它挖洞时根本就没看见周围有任何气流边界，空气完全是在开放空间，而不是封闭的管道内流动，因此对空气流道被挤窄的说法并不赞同。于是田鼠一手拿着风速计，一手拿着气压计，在两个洞口的连线上从前至后分别测量，发现气流向土堆运动时速度逐渐降低，而静压不断升高。气流撞上土堆后，静压达到最大，流速为0，然后气流沿土堆偏转，流速又开始增大，静压则不断降低，到达土堆顶上时，流速达到最大，静压降至最低。接着气流继续向后运动，又开始减速升压，到达土堆后缘时再次停止，同时静压又达到最大，接着偏转到初始来向，加速离去，最终速度和静压又恢复到远方来流的初始状态。从曲线看，土堆最高点的空气流速确实超过了远方来流的速度，而此处的静压也确实低于地表的洞口，这又是为什么呢？于是田鼠经过一番研究，发现原来空气微团从土堆的前驻点开始爬坡时，会发生绝热膨胀，气体的内能会不断减少，造成空气温度和静压跟着降低，同时空气团的体积在同步增大，不断对外膨胀做功，推动气流加速，因此土堆顶部比远方来流的速度更大，静压也更低。那这个解释到底对不对呢？于是田鼠咨询了远在陕西的表哥，表哥说这种情形在秦岭北路很容易看到，由于气流被山坡强制抬升而发生绝热膨胀，造成空气团温度降低，使其中的过冷水滴含量增加，遇到架在山坡上的高压电线就会快速结冰，结果导线上出现了严重的覆冰，而田鼠那可怜的表嫂就是被结冰拽断的高压线给砸死的。由此看来，田鼠的房间之所以能通风，其实是空气被土堆底部的高压区推动，在爬坡中发生绝热膨胀对外做功，使气流不断加速。